华夏金国塞纳逐梦。法国浙江同乡会于林峰会长携全体成员热烈祝贺法国华侨华人妇女联合会第七届会长团荣耀诞生。陈兰女士荣任会长，金硕女士荣任执行会长，林丽华女士蝉联常务会长，高月秋女士蝉联常务副会长兼秘书长，叶文燕女士蝉联常务副会长兼监事长，邵美兰女士荣任常务副会长兼财务长，胡丽荣女士蝉联常务副会长兼理事长，戴小红女士蝉联常务副会长兼组织部长，翁献琴女士蝉联常务副会长兼会务长，杨玉英女士蝉联常务副会长兼行政部长，徐兰英女士蝉联常务副会长兼宣传部长，倪秀华女士荣任常务副会长兼商务部长，方娟妹女士荣任常务副会长兼联络部长。铿锵玫瑰绽芬芳，法华妇联奏新曲。